各位大家好哈，我是小蔡二手挖宝网哈。今天要介绍这个是德国的钟哈，那它蛮重的哈，它这个是德国的哈，这个是罗马的那个时针哈，这样子。那这个哈，因为我不知道要怎么开哈，不敢去乱开哈，所以这颗是要整理的，就是烧下来就是这样子。没有，所以这个确定是那个机械式的，因为左右摇它有滴答滴答滴答的声音，但是目前是没有行走，所以就是它是德国的钟，那确定是机械式的钟啊，但是你们要自己去整理，自己要去整理那就是买这个样式这样子那在侧面这里一个房子这是老时钟了这应该是铜的这应该是铜的还是金属的那是蛮重的它的重量有 2.8 kg 重量是 2.8 kg。那它的长是这里长是从这里到这里是25公分。那高是从这里到这里是19公分所以呢，如果有喜欢的人呢，会整理这种机械钟的人呢，再购买就是以零件这样子卖你们自己去用因为我也不会拆开所以我不敢去乱拆所以给自己会整理的人，就是买这个风景这样子这是老的东西所以呢，喜欢的人呢，再欢迎竞标，感谢各位。